大家好，欢迎来到今天的视频。随着秋冬季节的到来，天气逐渐变得干燥，寒冷的空气让很多人开始面临咳嗽、喉咙不适等问题。尤其是很多人一到秋冬就开始反复咳嗽，不仅影响工作和生活，还让我们整个人的精神状态也变得不好。今天的视频，我将和大家分享一些秋冬养生的润肺食物，帮助你有效预防咳嗽，润泽肺部，远离季节性咳嗽的困扰。记得，好的饮食习惯可以让我们保持一个健康的体魄。秋冬季节的养生更是要从内调理，才能增强免疫力，保持身体的健康。秋冬季节干燥寒冷，空气中的水分减少，加之天气的骤然变化，容易使人体的呼吸系统受到刺激。而秋冬又是肺部最为脆弱的季节，因此很多人会出现干咳、痰多、咽喉痛等症状。与此同时，季节交替也是呼吸系统疾病高发的时期，很多人由于免疫力较低，容易受到病毒和细菌的侵袭，进而引发咳嗽、感冒等问题。为了帮助大家远离咳嗽，保持身体的健康，我们在秋冬季节一定要特别注重润肺、养肺。下面我将为大家介绍几种秋冬润肺的食物，它们不仅能滋润肺部、止咳化痰，还能增强免疫力，让你在寒冷干燥的季节保持健康。1. 梨子润肺止咳的天然水果梨子被称为润肺的天然良药，它性寒、味甘，具有很好的润肺、止咳、化痰的作用。梨子含有丰富的水分和纤维，能够有效补充肺部所需的水分，缓解由于干燥引起的咳嗽。特别是在秋冬季节，吃上1-2颗梨子，不仅可以滋润喉咙，还能预防干咳和喉咙干涩。你可以将梨子切成块，和冰糖一起炖煮，也可以加入一些枸杞和百合，制成润肺的饮品，这样既能享受梨子的天然滋补，又能获得其他食材的保健效果。2. 百合滋润肺部，养阴润燥百合是一种对肺部非常有益的食材，具有滋阴润燥的效果，尤其适合秋冬季节食用。百合能清肺热、润肺燥，对于因为干燥引发的咳嗽症状有很好的缓解作用。同时，百合对女性的身体健康也有好处，能够调理内分泌，安抚心神，帮助睡眠。百合可以与枸杞、龙眼、红枣等食材一同炖煮，做成百合红枣汤，或是加入粥中一起食用，既美味又滋补。3. 银耳润肺养阴，增强免疫力。银耳有着天然人参的美誉，含有丰富的多糖、蛋白质等成分，能够提高身体的免疫力。银耳特别适合秋冬季节食用，它有润肺养阴的作用，对于防治因干燥引起的喉咙痛、咳嗽、气管炎等症状非常有效。银耳还能帮助滋养肺部，补充肺气，增强呼吸道的防御力。银耳可以炖煮成汤，加入枸杞、红枣等食材一起搭配，既营养又美味，是秋冬养生的理想食品。4. 枸杞滋补肝肾，润肺益气。枸杞是我们日常生活中常见的滋补食材，含有丰富的胡萝卜素、维生素 C、锌等多种营养成分，具有滋补肝肾、润肺益气的作用。枸杞不仅能提高免疫力，还能缓解秋冬季节因为天气干燥而引起的咳嗽和干燥症状。枸杞非常适合与其他食材搭配使用，例如与枇杷叶、百合、银耳等一同煮汤，效果更加显著。5. 杏仁止咳化痰，润肺养肺。杏仁有着很好的润肺止咳作用，尤其适合干咳、无痰咳嗽等症状。杏仁的含油量较高，其中的不饱和脂肪酸和氨基酸能够滋养肺部，帮助化痰、润喉，缓解由于干燥导致的咳嗽和喉咙疼痛。杏仁可以和百合、梨子等食材搭配炖汤或做成粥食用，效果更佳。6. 蜂蜜润燥解毒，舒缓喉咙。蜂蜜是一种天然的润肺食材，具有润燥解毒、缓解咳嗽的作用。蜂蜜含有丰富的天然果糖和矿物质，能滋润喉咙，舒缓咳嗽症状，尤其是对秋冬季节的干咳、咽喉痛非常有效。蜂蜜还能够增强免疫力，对身体有良好的保健作用。每天早晨空腹喝1杯温水，加入蜂蜜，或者将蜂蜜加入热水中当作饮品饮用，既滋润肺部，又能增强身体的抗病能力。秋冬季节，我们不仅要注重日常饮食，还要搭配一些适合季节的食物，帮助润肺止咳。以下是一些常见的润肺食物搭配方法：百合银耳汤，百合、银耳、枸杞、红枣一同炖煮，滋润肺部，养阴润燥，缓解咳嗽。梨子蜂蜜茶，将梨子切块，与蜂蜜、枸杞一同炖煮，既能滋润肺部，
又能缓解干咳。枸杞杏仁粥，枸杞、杏仁、红枣、燕麦一同煮粥，营养丰富，有助于滋润肺部，缓解咳嗽。梨子百合粥，梨子、百合、红枣、糯米一同煮粥，具有润肺化痰的作用，非常适合秋冬季节食用。秋冬季节气候干燥，肺部容易受到影响，咳嗽、干咳、喉咙痛等问题困扰着许多人。通过使用一些润肺食物，我们可以有效缓解这些症状，滋润肺部，增强身体的免疫力。梨子、百合、银耳、枸杞等食材都是秋冬季节非常好的选择，不仅能改善肺部健康，还能让我们远离咳嗽的烦恼。如果你觉得今天的视频对你有帮助，记得点赞、评论并分享给你身边的朋友。希望大家在这个寒冷的秋冬季节能够保持健康，远离咳嗽，拥有一个更加滋润的生活。我们下期再见。